休蛋机嘞，直播即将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谢氏摄影器材的 Jimmy， 今天我们在宇宙为你播报哦，不是，今天呢，我们是有用一个啊，就是虚拟摄影棚。OK， 还记得我们上次的主题吗？我们上次的主题说哦，没有摄影师的摄影棚。好，但是我告诉你，我们现在连导播都是败掉，为什么？好，因为其实我们是在直播的时候呢，很多时候是由直播主自己进行操控的，所以说呢，我们现在全部只要靠这台好叫做导播直播机，好就可以做到这样的事情。其实这类商品市面上已经有非常多种了，但是其他我都不讲，我们就纯粹讲这一台。这台呢叫做 Sprolink R2， 容我更换一下背景。OK， 这台 Sprolink 呢 R2 呢，它也非常厉害，好厉害在哪里呢？哎，我把我移到旁边去一下，免得有人说我太定的。这台 R2 呢非常特别厉害在于说呢，就是它除了四路这些之外，它有放一个很大的 monitor， 你有没有看到？好，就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 monitor， 而且上面还有一个实体的推杆，所以说你可以这样，哎，有没有这样子慢慢的，好，你想以自己实际的操作手感来进行操作，而且呢，它本身还具有 ，OK， 你看一下，它本身还具有这些声音的输入口，而且还具有两个声音输入口，非常厉害。而你看我现在正在虚拟摄影棚操作，对不对？没错，它本身还可以就是。做好完整的去背，你不需要再借有任何电脑或其他机器，而且去背去的不错，哦，人脸没有绿绿的，对不对？还是我头上有绿绿的？没有。OK， 好。那么另外呢，就是说我可以那么看一下实际现场的场景是什么样子。好，我切换一下。OK， 这就是我们现在实际的场景。你会看到啊，我们前面这台啊，有一个摄影机，好，这边有一个摄影机，好，而且啊，哎，你说前面摄影机我不是指的吗？我怎么没看到？没关系，我移动一下摄影机给你们看一下。欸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我让它下来一点 ，OK。哎，欸，你说，哎，欸，不对啊，我完全没去操作。还记得我们上次介绍叫 PTZ 吗？就是旁边这一台，这个叫 PTZ。好，那边有一台。那 PTZ 呢？它可以完全由这一个导播机来进行操控，很厉害吧？这是其他目前市面上其他导播机绝对都做不到的功能，非常厉害。所以要可以完完全全做到自导自演。那如果说好，我们现在做一个现场的实体教学的时候，你看我可以变一个实体教学棚，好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欸，就是我们常在补习班啊，常常看到像这样的一个效果，或者说你要做一个好，就是好游记的分享，比如说这是一个阿尔卑斯还是玉山，好，国外的山，好，好，不管，反正就是我们可以这样做一个分享。我们现在进一个购物频道的话，我们常常会需要就是在后面介绍商品，另外介绍商品呢，然后或者是欸，我们这样好，这样切过去，好，我这样再切过去，好，有没有？这样子，你看这样介绍商品的时候是常常会用到这样的功能，所以你可以自己成立一个自己的购物台，这台机器一样是可以动的，好，有没有？好，你可以自己在那边 run in run out， 好，甚至还可以做好对焦的动作，你又看到钢铁人坚毅的眼神，就跟我一样 ，OK， 好，那所以它的操作呢是非常非常的简单的。以上就是这台 Sprolink R2 导播机的介绍。我们这台导播机呢，已经在谢氏摄影怪兵器有做现场的一些展示，好，欢迎各位来现场体验。那当然，如果各位有问题，也可以在我们的频道下面留言，好，不要忘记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铃铛，好，那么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